观众朋友，今日个好模欢迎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也今日因为台湾的沙飞行业的高龄化的沙飞同时，也今日在国际上面嘛，几多的偏拓，还有几多切偏意见的转变。我说我哋慢慢的发现到讲，其实医疗体内嘅部分对我哋身份来讲影响几多。你今日有想到喺我哋奇美医院家里婚姻呢，专科护理师郑阳峰护理师来到我现场，同我哋分享讲一路行嘅护理师嘅身份。我哋马上欢迎你今日来宾杨峰来到现场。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係來自屏東內部嘅楊峰。来，杨峰今日各欢迎来到我哋现场吼，因为我哋常常會談到講護理師，無論係專科護理師，都想到講我哋醫院嘅地方，見你哪路這位。喺節目開始，我哋希望先同我哋觀眾朋友紹介一下自己現家嘅工作環境，好冇？我更加認識係喺家里婚姻嘛，吼，奇美家里婚姻，更加係喺台南嘅海信體系嘅婚姻。啊，目前有341床嘅醫院呢，其實規模冇算大，啊，唔過嘛冇算細。吼啊，更加我哋喺前面頭多主持人有介紹講，我係專科護理師，啊，我哋目前輪上班制啦，吼啊，所以目前第一間醫院嘅福利待遇嘛唔會差，係目前安尼。因為我哋頭到一般來講，翻嚟常常睇醫院嘅看到大部分都係接觸到係護理師啦，然後乜間都專科護理師，專科護理師同一般嘅護理師差喺哪？專科護理師吼，係經過護理師一個考，吼。第臨床服務3年過後，可以考專科護理師一個證照。啊，一證照基本上係要通過第一屆係筆試考試啦，通過國家考試；第二屆係國家技術考試。好，所以要通過2屆團嘅考試過後，咱有法度變過專科護理師。等於講筆試、知識的部分，然後還有我哋技術的部分，但是也要專科，係講有分科咩？有分科，有分科，像我哋奇美醫院有分太內科同太外科，啊，更加我嘅部分係對內科嘅部分，啊，我哋內科其實有分幾多專科。包括心臟科、胸腔科，然後腸胃科等等的這些專科，但統稱專科對專科護理師來說，我們目前就是一個大內科的統稱。嗰時等於如果我考係啲內科嘅專科護理師，我可能唔可以去外科專科護理師啦，因為個訓練同佢想法冇咁樣。但是你哋地步嘅嗰度，某個胸腔科嗰度，全部都可以行咩？可以，可以。啊，更加頭都從主持人有講到。可不可以跨科？更加嘛喺我哋目前專科護理師學會嘅討論咧，講可唔可以跨科系來做我哋嘅臨床業務？啊，更加是講冇可以啦，啊，後擺唔對話講可以也唔可以。重新考還是講樣嘅？伊是冇講要重新考，啊，唔過有講到，既然係拿專科護理師嘅執照，那去內科、外科其實冇乜嘅差別啦，係只是講我哋做嘅業務內容確實冇共用，啊，唔過其實專科護理師基本上都是可以執業的。跟頭有講伊開始嘅時間，即係說一聽到有啲護理師嘅一啲算是訓練嘛，吼，一啲養成3年，咁也護理師有講。伊迄題某個科目無咯，因為其實人哋哋講，有啲睇急診啊，或者家父病房，佢其實也要求係無共用嘅。假如講有啲前3年嘅護理師，伊愛填來做。伊愛考試嘅一個部分係愛經過3年嘅護理師嘅經驗，係咱可以考專科護理師。咁一般來講嘅話，見真正嘅護理師同一般嘅病房護理師。而家嘅共同內容有哪一差別啦？其實冇乜共用啦，吼，急診來時又急又急啦，吼，啊，一條個急性嘅問題處理起嚟過後，有啲病人有啲需要愛轉院呢，有啲需要愛吸煙呢，所以喺前面一急診嘅過程處理起嚟過後，病情若是確穩定嘅話，伊就會先送到病房去病房吸煙。係啊，假使講真係冇，有啲醫院嘅冇法度處理嘅，有啲病人嘅話，我哋可能要用專業嘅方式轉去其他醫院做處理。係。咁一般來講嘅話，急診地位，因為我哋常常會睇急診地位讀到都講，好像每一件嘅事情都因為自家過急，個冇落急診。但是有時有人如果講啊，剛才留睇嘅有冇人同我處理，同我坐睇嘅等你2點鐘，嗰種有安尼情形出現咯。
我哋医院咧唔好分偏方但研究的时间然后不过更加卫福部有规定嘛，我哋咧急诊有分5级，好，所以它有第1级到第5级，所以第1级是马上立即需要做处理的，一直到第5级，第5级是基本上可以让民众等待120分钟，是2个小时的时间，但在我们的医疗体系里面。我们都会害怕，就是让个案等这么久的时间，因为某一部分会来自于个案的不适的投诉。好，所以基本上护理人员也像骆驼，就是陀螺一样，基本上会尽他们所能的，在这个时间内让病患能够得到良好的就医的状况。一天的啦，因为其实当然迷人也容易比较安门啊，但真的是好我也急诊，但是其实那想讲可能咪有配的地方有得个重要的事情。可能讲一啲过营养过冲开的事情的处理，好，嗰时有时间有的人因为讲啊，我要得唔得到样样，但是可能那是可能讲严冲突来讲嘅话，佢希望可以，但係可能有的人呢，希望咁啊，但係嗰時他個人可能在處理一件事情。錯，所以一般啊，咱們同民眾講吼，我哋也疏忽還有啲個觸及的事情，有法度點冇，但是冇法度，咁有配的方法，還是講可以屯轉去其他醫院。去其他醫院本身上看，也係聽另外一啲可以轉房的方式啦。假使講譬如講伊唔會轉，要睇下電台，唔講我哋會先推廣好來，電台時間可能會18場，假使有法度電台，確實疏忽真係有各重要的病人，或各嚴重的病人，我先處理。假使可以電台，麻煩電台先個電台一下。咁一般嚟講嘛，因為地講設計嘛，有些聽我哋家屬病房做過嘛，嗬。咁家屬病房，唔可以講到。急診係咧係嗰種可能都轉去病院咧，咁有時會轉去家屬病房。我其實喺急診地邊處理講嚴重度較高嘅病人，喺急診嘅時間又較穩定下來，病情真係較嚴重嘅病人，伊會先安排到家屬病房先去觀察。咁你話一般來講，家屬病房嘅護士啊，睇個工作內容係乜呀？都無限，都無限。可是接病人過 healthy， 我先看一下身上的管路，好再來就是要評估病人從頭到腳的評估，好，那再來評估完之後，他會跟家屬會談一下，就是後續病人照顧的狀況。那因為剛剛有提到我是專科護理師，那所以接着專科護理師就會來介入評估一樣從頭到腳的評估病人的狀況。那我們大概會徹底的了解病人的一些住院的診斷。好，住院的診斷，因為這個後續跟病人的治療是有相關性的，而且我們會需要跟值班的醫師或者是病人的主治醫師來做密切的討論，因為討論完之後，後續也需要跟家屬甚至是他的家屬來做病情上的解釋跟轉達，那甚至是說後續的安排一些醫療處置要怎麼做，會對這個病人比較適切也比較適當。可是一般來講嘅話，急診的話是講係等你馬上去做一個處理，處理係咧係在病房以前可能係有時就會去到我哋嘅家屬病房去，但做到講嘅一定講你去到家屬病房，因為有時就會提嘅係2、3日，然後甚至有得個久，嗰時我哋地部嘅護理師啊對下邊有一啲全盤嘅一啲了解，同時一方面同醫生做溝通，一方面同家屬做一啲溝通，但是問題係講喺家屬病房地部嘅話。一般來講，係要有一啲資歷的護理師，那可能去照顧家屬病房啊。一定會，他們會經過加護病房的，就是重症訓練的這個過程。有一啲無強樣嘅訓練。係無強樣嘅訓練啊，所以經過一個訓練過後，咱有法度去照顧家護病房嘅病人，因為一條病人對普通病房嘅病人嘅病情嚴重程度其實完全無強樣，好，所以有時間，咱一段時間。病人的變化特強、特速急，所以馬上來做判斷，馬上來接受做處理安尼。咁等於你講，伊還是要有一啲個特別的重症的訓練。可是問題係家屬病房的變化性同，我哋講同急診室的變化性哪個大啊？無強樣的環境，無法度比啊，因為頭都有講到講急診一部分係救急嘛。毋過摕家屬病房係急診穩定的病人轉去家屬病房，一定個重病，所以佇家屬病房地部一條變化會比急診較大，因為一定佇家屬病房佔據的時間會較長，照顧的時間會較長。佇急診係一定穩定下來，第一步穩定下來過後，一定會做分流，做轉送。
唔过唔用我讲吼，从头到尾我都感觉到，比如讲压力过大呢。过大啊，实在过大。咁唔用去排解有压力。一部分係學習啦，吼，讀書啦，學習。某一部分係來自病人本來嘅臨床反應，那臨床反應，才有辦法去回饋思考，下一步我用嚟做。對啊，有臨床反應係乜嘅意思？臨床反應就係講，某一部分係來自講我嘅知識背景係來自於學校給我的知識背景，這是第一步，在讀書的這個過程當中。第二步是我在臨床的工作時間，我累積的經驗值這件事情，所以基本上是書上配合實務上的臨床經驗，才有辦法讓自己在不管是面臨急診或者是面臨加護的考驗的時候，自己有可以更有轉換的空間去調整病人的態度。那因為你有了足夠的知識跟你的經驗值，所以其實壓力值相對就不會這麼大。嗰時等於如果我哋感覺到壓力是，其實對人嚟講嘅話，你的後背有歸專業嘅知識，還有經驗。比如我們講，其實面對一件事情嘅時候，俾你處理可能會手忙腳亂，但係對人嚟講嘅話，其實以前嘅經驗同知識會比講讓嘅更加馬上做一個最妥善嘅一個處置。其實還是會啦，緊張還是會啦，因為病人咧面對嚴重程度無強樣嘛。過來係講可能以前冇讀過嘅，更加讀過嘅，讀過嘅看事情會本講印象過深，所以當你印象比較深刻的時候，你大概會記住下班我在讀到同一件事情嘅時間，我會用嚟處理。參會就講，即個會思考講，下班我讀到同一件事情嘅時間，我用嚟做一個好。可是看到入邊，我發現到講，你用講的人我發現到講，其實喺呢個情形底下，真是護理師伊愛面對嘅一個壓力其實係過大，但是也壓力後背其實係過叫嘅一個知識同也經驗，去慢慢的撐對伊。首先下我哋喺度節目外嗰度講清楚內容哦。翻過來，復起來嘅，上個節目來自我哋屏東內湖嘅同事，今日馬蹄前面醫院家裡分院嘅專科護理師，喺度嚴峰來到現場，同你分享講，啲急診室還有專科一啲家護病房有乜嘅差別。但是我想請問一下，因為頭先已經講到講，其實雖然講唔等以前嘅經驗啦、知識啦，嚇，佢本能面對問題嘅時間，可以歸他一種支撐嘅力量。但是因為其實佢也經驗，幾多新嘅病症冇看過，你這個有讀過 SARS？有22年前有讀過。有幾時間已經有讀過 SARS？因為個幾時間 SARS 嘅時間算是睇差距太好。我哋幾時間面對體破問題，你講，他個問題 SARS 係乜嘅？然後同時你看，其實南部屏東嘅路，我哋那個一個算是一個醫院咧，路因為講，有啲做我哋古老做古老嘅，他個嘢都改強。然後同時嘅時間，我哋和平醫院嘅事情，SARS 嘅事情，同亞伯後來又有啲 COVID 嘅事情，對你哋第一線嘅護理師來講嘅話，你想講，你幾時寫得心情係咁？也談起來幾沉重啦，SARS 嘅遐其實我冇經過忒久嘅時間，因為對北部下來到南部其實我哋差唔多係數米嘅。我唔錯，係。所以其實 SARS 對我嚟講可能有影響，唔過睇急診嘅時間其實冇拄到咁多嘅一款嘅病人。唔過對 COVID 過後，其實嘅3年半嘅時間，其實對我哋來講嘅時間過長。某一部分其實很煎熬。因為也係第一擺讀到安泰康嘅病毒嘅事情，以前台灣冇讀過，除了 SARS 一件事情以外，也看起來就去衝係全民運動，防護的全民運動，所以我印象最深嘅係，我幾年愛上夜班，我哋醫院嘅來替代，大家都會講，那種上班的那種氣氛是完全嚴陣以待。那個過程裡面，其實讓人很不舒服的是那個剛剛孝明哥說的壓迫感，
嘿啊，所以也件事情，咱民也骗人其实无留在外地医院的治疗，伊转去外地的中央治疗。啊，毋过个感觉、个气氛个唔好。啊，后续路开始有，因为国门大开嘛，后续路有一些 COVID 的个案开始归来，包括外地体的属实的台商，嘿，对讲个归来台商，迄个外地的防疫病房。啊，其实体的事件其实排斥是为什么我们要照顾这样子的个案？所以第一时间其实除了紧张的氛围之外，排斥之外。那个莫名的沉重的压力是非常非常大啊！在我们的防疫病房里面，其实它是有3道门，嘿，那其实当你要开第1道门的时候，你心里的莫名的压力就来了。但你不是单枪匹马的去2手空空的去照顾这个个案，你是有着防护装备的。但是其实某一个部分，你还是会害怕你的哪一只手没有洗干净，或者是你刚刚摸了什么东西，你没有处理干净，把这些东西带回去。那其实后续还有一个害怕的点是，我不知道这个真的罹病之后有没有药医，这个是台湾当下其实最困难的困境。他们有太多的研究，有太多的药物，很多都是在试验阶段，包括我们的疫苗。那在那个过程当中，我们除了不断的防护好、保护好自己之外，我们也都互相彼此告诫，就是放轻松，不要担心。但我觉得其实很困难，要放轻松这件事情。那大家都是严阵以待的看待这个过程，一直到后续有了疫苗之后，那甚至说防护装备更齐全的时候，甚至连快筛的这些 COVID 的 test 的一些试验试纸开始已经上市了，大家自己可以开始做的时候。甚至到有治疗的药物出现的时候，瑞德西韦这些药物出现的时候，才会觉得抗疫这件事情才慢慢的有一点点的曙光。但这不瞒您说，这3年半的时间，对我们线上的任何一个护理人员来讲，都是一个漫长的战役。尤其是打开那一扇门，当你踏进医院的那一个刹那，你就知道你的战争又开始了。因为有台湾算是外国的普陀会见讲，因为台湾之所以可以把这个树係因为当初SARS的一个经验，因为 SARS 其实死伤quite惨重。嗰時其實 SARS 以後我哋都可以是免疫的醫院咧，都有一部分專門做隔離病房。嗰時也擺啲COVID 來嘅時間，我哋台灣有一部分呢個有的醫院咧本來都有隔離病房。但是問題係有一部分嘅講法嘛講。SARS 的經驗其實嘛本來就會太壓力，因為我哋提講面對啲唔一樣嘅情形咧，伊啲平拖嘅時間，同時嘛有講到講，伊都在治療方法時間，尤其是以前的經驗本來壓力是真是鬼太，尤其是其實一開始來嘅時間，乜都唔做，口罩嘛唔做啊，其實我有啲朋友喺消防隊意思要出救護車，伊都冇 N95。其實我這對睇美國嘅 N95下啦，呢度起碼呢度我哋消防隊嘅朋友，伊都那麼多足夠的足量嘅伊啲嘴立嘅，因為有時我哋講流汗嘅流汗係，然後同時佢嘴立嘅合嘅唔合嘅，其實冇講啦。對我哋一般民眾來講啊，這上面真是都我哋疏忽我哋這個路虎，我哋常常講我哋自主防疫我哋自主封城。可是對你一些人來講嘅話，你嘅壓力其實最大。我哋冇選擇啦。你都冇選擇。其他人冇人聽嘅問題嚟講，其實是人哋爸爸媽媽，面對人嘅時間有同表示嘛，冇有講冇做啦，冇影響。其實我感謝我爸爸媽媽吼，應該。其實伊冇本來幾大嘅壓力啦，因為護理啊條路係自己愛學嘅嘛。唔係爸爸同學啊嚇。以前同我哋講嘛，其實我冇排斥護理嘛，所以其實我睇條路其實本來幾大成就感。所以其實一件事情COVID 一件事情發生嘅時間，伊唔會同我講冇做嘅，歸來，伊冇話同我講，而且我冇話講有是包膜生意能用嘅，所以其實本來幾太支持講。它可以讓我有力量在這一個
护理路上继续走下去。因为其实对于的姨夫人来讲，就是压力过大，从係伊的同學啦，伊自家本身如係成人內科、專科醫生，但是其實是除了醫院的有的可以變的都變的，然後可以冇辦法停止照顧，都睇個人變強下，大部分人都真係以自然的，佢像伊係成人內科，雖然唔係講胸腔科，伊嘛喺前面篩檢啊，佢喺人力最大的時間，係啊，然後阿講唔會講喎，伊講冇辦法。有时间是真的没办法，医院政策嘛，所以这个也是全民防疫，所以要得，包括要得医院的医生嘛，嘿啊，不管是胸腔科还是其他科别的医生，全部都排班，下去做快筛。看按你轨道外的，伊的按的最严实，当初那我想读护理科。当初想要读护理啊，看事情其实嘛係一個奇妙的機緣。其實我嗰時就先咧吃藥唔係護理，第一吃藥唔係護理，係想要讀檢驗科。啊，不過我去報到嘅時陣，檢驗科一個最後嘅名額本人拿喺度，所以我無法度做更好嘅選擇。啊，爸爸都講，啊無讀護理好咧。啊，讀護理嗰個咪佛讀，係咪佛讀咪佛，國權啊，佢個早是上課也唔是5分鐘到誒。他想講哦，好像我也沒有排斥，我講好啦，啊冇讀護理，啊因為嗰時間一度是15歲，啊想講好不容易已經可以脫離他的監控了，因為我爸爸是軍人嘛，我說好不容易可以脫離他的監控，反倒他打我一記回馬槍，就講啊我過來讀護理。啊，明天都去阿查上課，按那個權，我就說哦，好吧，那就回來讀護理，對。可是有人會搶手人時候嘛，係爸爸人替代下是。但是我哋講啦，我嗰啲檢查幾多人拿這個檢驗科就咪得命呀，我哋希望我哋見面我有得按好啲全國護理師咯。但是我頭先同我講，爸爸係軍人。錯。嗰時可能我哋想有可能講對爸爸來講嘅話，其實我哋現在也職業。我哋都用專業來算是服務我哋嘅社會。好，唔好講因為遇到某個困難，我都來離開。因為做軍人嘛係安尼啊。錯，某一部分可能來自於我的爸爸。因為那個其實我從小還有一個夢想，就是我想要當職業軍人。不過我人做無法度，我是權勢個錯，所以個無法度。咁安尼唔係講我哋對國家倡議咧，或者係人做無法度。無法度係啊，參觀一部分係來自阿公，係因為我哋同阿公阿婆係鄉下，我爸爸軍人嘛，媽媽係軍中嘅僱人，所以哋兩公婆都每日上下班，啊，所以我哋我有還有啲弟弟嘅妹妹嘛，所以我哋上下課啊、接送啦、補習啦，攏係阿公處理。所以某一部分除了我爸爸以外啊，還有一部分係來自阿公本來嘅觀念。還有阿公教你客話？錯啦，錯。我唔知，因為每個看到聲音，我講下白嘅，你講阿公阿婆脫胎啊，佢叫我同講阿公阿婆脫胎啊。對啊，因為其實我從咱哋安尼些事嘅人話，唔會講按好嘅客話，我真是幾少看到啦。哦，感謝。真是看到，而且同時嘛，真係我感覺到講，其實因為爸爸係軍人，媽媽嘛係其實算是從事國家服務嘅一個職業，因為講其實咧國家有難嘅時間，唔係唔做佢嘅時間。錯。好。咁問題係有安尼心情是挺好，但是問題係先從照顧一件事情，不能係個現實的事情啊。其實照顧COVID 的個案那個過程裡面，其實壓力最大的應該是我們啦。那其實那一天也要感謝這一個個案給了我一罐咖啡。那這個咖啡其實後面代表的意義是，他衷心的感謝，他知道我們在為他付出了些什麼。冇錯。對。嗰時講到入邊，我哋講其實伊啲國家遇到太難嘅時間，唔單止講喺我哋第一線嘅醫護人員面對問題，其實我哋全民嘛要共同去支持我哋嘅醫護人員。休息下我哋下一段節目外國度過精彩故事哦。翻過來，復起來嘅。
上个节目我哋来自屏东内埔的曾延峰同事嘛，喺我哋奇美医院家里分享专科护理师，来到现场度分享讲，伊一路向伊学习护理的过程。我想请问一下，因为其实在护理的工作，多多少少都会遇到过程的事情。过程的事情，一件事情对一啲护理师来讲吧，伊係一啲有准备的事情啦，还是讲你嘛我有学到？對我來講，其實學習，因為冇準備，萬人冇準備啊！冇準備，所以不管係我還是家屬，其實我哋他約會提供，一個平年嘅時間會這樣，太弱，冇法多講，盡到從上面嚟講。當然。所以他約會提供平年嘅時間會離開，所以我哋會同家屬講，平年可能要準備某個時間，可能要準備後事。所以其實也部分其實嘛是學習啦，或是講按樣嘅同家屬講也件事情，因為大部分嘅時間都係一下就出現嘅，家屬有時間冇法度接受。看好了你好，下周下壓力全部大下來嘅，但是人家講，有係咪出現乜嘅事情，佢其實都唔係，佢正常嘅變形嘅一啲發展。同我講，也時間免係定先嘅啦，也時間係平年時間先嘅。冇錯，因為其實有啲人們講走正路好啊，但是其實有時間向正路係但是伊哋每個每啲人都搶得安全，也可能有看過安多嘅一啲事情，但是對幾多嘅家屬來講，伊都體敗，體敗多一件事情。咁第二個問題你可以講，咁唔知教對於唔知教嘅生死嘅問題咯。其實對我而言，並沒有因為年紀越來越長，然後面臨死亡這件事情的情緒越來越釋懷。其實冇，阿公阿婆離開過後，其實尤其係我阿婆離開嘅時間，嗰種悲傷嘅情緒，其實我久無法度表現。也頭都有講到，我係阿公阿婆帶脫胎嘛，吼，所以其實我對我阿公阿婆嘅情感改層，所以尤其係我阿婆離開嘅幾年，雖然我即個有做好心理準備啦，爸爸如講阿婆佢也站嘅進入醫院嗰次數很頻繁，可能要有心理準備，不過嗰時間多來嘅時間其實冇，雖然很平淡，但是當我看到他的那個當下，我沒有辦法，我冇法度講。我面臨臨床上個案的生死一回事，但是我面臨我自己親人離開的那個過程，這是另外一回事。冇錯，因為有時嘅專業嘅知識，冇得講專業嘅講，這從嘅一啲情形，其實你可以過平和嘅去同可能家屬說明嗰度事情，但是事情連到這個情況嘅時間，其實嗰種衝擊還是過大。有難度啦，過難的難度。但是因為有安尼不用講，因為其實你講，我哋常常會講啦，你講 COVID 以後，幾多人都想講生命啊吼，某個時我又在來一邊，他可以冇辦法控制的事情。嗰時有時間真的是人家講有關係冇關係，夾喺前關係，你講家裡有影響有愛情嘅嘢，愛聊嘅事情，乜嘢事情，都夾佢去做，咁對你來講有影響到。其實我覺得還是會啦，因為也在期間，在 COVID 嘅段期間，其實我去讀碩士班，其實碩士嘅學業其實比大學嘅學業還要重，不過又讀好又讀到 COVID 嘅件事情。所以其實兩部分的衝擊是學業的衝擊跟家庭的衝擊，所以其實會有更多的時間留在家裡，因為我碩班也是念美和，所以其實會有更多的時間留在家裡。那你在面臨其實臨床上的一些生死的問題的時候，我覺得有一些情緒還是會帶回家裡面。那其實你在那個期間，其實跟孩子相處的時間更多，會有更多不同的感觸。對，反而會更珍惜跟他們在一起的時間。冇錯，係啊，因為其實這個唔係講接下來嘅成班，接下來嘅時間係啊，因為唔可能我記得 COVID 啲農曆年，
农人养其实好彩当个两班飞机，希望几班农人养大概用啊讲唔定。但是看各位嘅农人养啊，能够庆幸讲啊，嗰种变黑的，但是对嗰三样哦，他个人的身份真的是国落的呢。系啊，国落，然后同时会谈到哎呀，万年有这回的，万年有这回的，嗰时候发现到讲。其实生命会短呐，然后可能会出现某个事情，跟这个后来嘛去投入所谓的教学一件事情，佢教学一件事情，从临床上面，因为讲以前这个嘛系都算是护理专业出来嘛，佢以前特殊同后来这个喺职业上面真正读到嘅事情嘅时间，佢同查片我鬼睇冇？鬼睇，冇強用啊，冇強用。咁啊，一樣我去教人咯。我用嚟教人，我一部分係教書，一件事情對我嚟講，可能係一種興趣。係啊，佢對教人嘅一個過程當中，可以自家可以學習啦。聽嘢講喺教人嘅那個過程當中是互相成長。係啊，對我嚟講其實成就感。係。啊，他在知識上面其實有獲得他的能量的增長。在我在教學的這個過程當中，我可以再從他的回饋得到反思。當然，就是等於是互相成長，也增進我的能量，也增加他的能量。因為這個嘛，對於我哋個小護士啊、小護士慢慢行過去，但是你其他做一個算是。教人嘛係帶人咧，伊啲先生嘛係專顧護理師嘅。咁我希望講，譬如講，更加愛踏入我哋護理嘅專業嘅度，我哋後生人。而愛踏入嘅工作嘅時節，愛有乜準備？心理準備嘛好，知識嘅準備嘛好。我講過心理嘅準備係最大嘅。用我講。因為吼，更加평年同家屬其實冇像以前咁淳樸啦。其實更加書記啊嘛，怪方便，我查嘛個知識，其實書記啊，人哋都啲嘅講，我今日得到嘛個偏我用嘅治療，其實對我哋來講係一種挑戰。係，伊要同我講，你哋今日做嘅治療同我書記當講看到嘅治療用咩冇強用，所以我們要做好有被挑戰的準備。聽嘢講，知識的累積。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當然，係啊，睇啲專業嘅一個科目地位，真是知識係最好嘅一個補充。錯。今日節目講啦，嗰頭真係幾沉重啊！你講哪個意思？我講，他講一個神奇嘅事情啊。我哋從來我講，譬如講黃梨啦，嗰個東西唔可以送急診室嘅護理師，係咪？唔可以送到急診室，真是很有那一東西哈。之前讀過一篇研究，然後一個研究是講到，有色黃梨同冇色黃梨對於急診室的冒寒的程度有某個差別？其實冇。按專業嘅，真係有人來做過一種研究，唔過後我哋其實我有多少攏會有一些禁忌啦，睇冇色黃梨啦，聽人講芒果、反酸嘛唔可以，因為反酸是客家話嘛，但芒果芒果都歸無鹹的意思啦。飲料冇白鹹，像每日詩一定嘛唔可以學白色，我添翻呢翻嘛愛鮮果冇鹹八方雲集。對。這麼每日詩有冇差？每日詩就會有 CPR 的意思，CPR 就是急救的這件事情，所以大部分是被禁忌的。我想講唔可以幾排上維他命 C 嗰度應該好食啦。我原來有幾特色啦哈。錯。咁做乜唔可以是幾排嗰種水餃煎餃嘛？八方嗎？蘆葦對四面八方過。他假如夢想看到一件事情發生嘛，吼，啊，但想我平安的下班。咁平安，今日可以送禮物。平安，我哋公務行呢護理人員也名嘅前面，確實會掛蘋果。好，嗰時候至少可以把人的工作過順利，過做平啊。唐老師佢沒有，但係。能夠更能現在你真是可以食的東西嘛，冇多呀。其實有幾多啦。好啦，啲水餃為配啲排啦，但係無妄之災啊。而我個怎麼也而家都唔會聽啊，到時都有禁忌。費事嘅命嘅按得唔多。咁我都下班嘅時間。係啦，嗰時其實而家真係如果到佢神奇嘅一個想法啦哈。好，其實這個做嘢嘅工作差唔多。做嘛22年了嘛，23年。佢一路啊，香港對於啲當中，包括喺你做護理師都更加很多更加。護理嘅行業對你來講有乜嘅想法冇？護理對我嘅想法係，也係在照顧人嘅職業，一個職業是要專業，是要照顧人的那一顆心，所以在我的
职业生涯里面的一句话很重要的是视病由亲。第二件事情是我要做那一个可以照亮别人的光。唔係記得嗰時間我畢業時間護理師的事情嗎？其實我冇記得的呢，我冇記得，真的。但是其實我講我哋大部分都係我哋呢事實裡邊一部分，除了講前面個部分人種、部分宗教，是。好，但是其實我講到視病由親的部分，好，對如事實裡邊最重要一個核心啦。可是做到視病由親冇簡單，因為你能把國民的情緒表現。對人來講啊，某一部分就是要認同跟理解。我覺得這個是溝通上面的最大的問題點。你如果願意溝通，你願意理解，或者後面的不是就再也不是不是了。至少講嘅偏見咧，可能算是冇鬆快的地方，其實真係會變後來自己在工作上面，其實會變得個順勢一些。錯，我唔錯。唐愛這邊的故事，你會發現到話，其實做一個護理師，我哋整個護理師真係冇簡單，因為唔單止要伊的專業嘅伊的知識，和同時也要經驗，可以慢慢的睇伊也要工作經驗地步，可以變成伊後來可以去好好去對待我哋的病人，同時可以把自己變我哋後輩，但是把病人的事業變在前面，伊的最主要的想法。叫感謝我哋嚴峰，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休息一下，我哋聽下你先生來看下運動哦。我跟福起來嘅觀眾朋友，記得去我哋面書網站，還有到我哋客家電視台 YouTube 把我哋影片分享出去哦。